丹纳斯台风造成嘉南沿海地区严重的灾损。另外，7月28号开始，嘉南、高屏等县市连续豪大雨，也使得多处的道路、水利设施、农牧设施等等都蒙受重大的严重损失。由于灾情实在是不断的扩大，我们依照现行灾害防救法的相关规定，办理灾后复原所需的经费已经有所不足。为了给予灾区的民众更多的支持跟实际的协助，我们有必要提出灾后复原重建特别条例，纳入包括农业、水电、道路跟水利设施抢修复原的计划，还有灾后卫生环境、文化、社福建设等重建经费，尤其是在山区很多原民乡，我们要做更多的重建。另外，针对低收入户、中低收入户以及经济上的弱势者，房屋修缮，政府会全额的来支持。本案送请立法院审议之后，请相关各部会能够积极跟立法院茶叶各党团沟通协调，以加速推动灾区各项复原，协助地方政府跟民众能够早日重建家园。